我要除尽天下异魔，我要保护我想保护的人。 一旦一抹突破封印，就会有英雄横空出世。从此，这片天地。 修炼一途，代窃阴阳，夺造化，转涅槃，我生死，掌轮回。云师，你确定找的人就是他吗？人若有所成，必定有所值。武、嗯、之极。